全新2025 VMware 安装 Windows 11详细教程。之前有介绍过安装虚拟机的几支视频，好久没关注虚拟机了，这次与之前的安装方法稍许不同，就是有些命令失效了。一起来看看最新的安装方法吧，使用的是 E3.6.2 的版本。好，打开 VMware， 点击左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新建，选择从 Microsoft 获取 Windows， 按屏幕所示，不然下不了镜像。点击继续。语言选简体中文，然后点击下载 Windows。这是没开科学上网时的状态，就一直显示无法获取 ISO 镜像。打开科学上网后就可以了。下载速度取决于网络哈。下载完成，大概花了6分钟。固件类型选择 UEFI 安全引导。这一步是设置虚拟机的密码，选择自动生成密码，把密码记下来吧。它是指虚拟机的 TPM 密码，具体解释见屏幕。同时勾选了记在钥匙串里，就是苹果系统自带的钥匙串应用，它是用来保存密码的。然后点继续，再点继续。这是默认的配置，我们点自定设置修改配置，改一下虚拟机名称，点存储，在设置里选择处理器和内存，处理器选4个，内存选5120 MB， 按需设置。接着是硬盘大小，我这里选128 GB。 好，关闭设置。出现这句话的时候，请点一下黑色区域，再按一下回车。收到过不少留言，说到这进行不下去了。直接点下一步。输入法我得选5笔。再下一步。勾选我同意等等。继续下一步。选择我没有产品密钥。这里选择 Windows 11专业版。继续下一步。准备安装。这台 M1 MacBook Air 还挺能打。正在重启。耐心耐心等待。这里开始就是一些常规选项了，习惯无比了。接着就是熟悉的配方，更新更新更新。更新花了5分钟。还是一些常规选项。这个过程还蛮久的。选择注册工作或学校账户，填写登录信息。之前的方法是输入一个不存在的邮箱，可以跳过注册网络账号，直接使用本地账号。但现在这个漏洞被修复了，再来测试一遍，还是不行，只好通过命令行来创建本地账号，输入屏幕上的命令。
这里就可以填写本地账号了。不能和设备名称相同。继续下一步。这些设置按需选择。我这里选择关闭。这里是在安装自带的应用。接下来安装 VMware Tools。菜单栏虚拟机找到安装 VMware Tools， 选择安装。点击此处，选择运行 SetupX， 选择是。这里也要花点时间等待。你会发现窗口变小了，不用管它重启时会恢复，考验视力的时候到了，点完成后它会重启。我们到设置里看一下分辨率，默认是勾选状态。输入密码后分辨率就正常了。与之前不同的是创建本地账号。好了，这就是完整的安装过程。怎么样，很简单吧？我想新手也能很好的完成安装。这里是 Edge Mac 的频道。感谢观看，下期见。